声音是我们用来感知环境的一种介质，也是记录生活的一种方式。如果可以，理想的生活里，你想要听到怎样的声音呢？理想的生活里，我想和大海做邻居，在每个清晨被海浪声叫醒，在这里对着大海 say hi， 你的每一声问候都能得到回应。作为演员，进入不同的故事，就像是体验不同的人生。而在真实的世界里，我对理想的生活也有许多的想象。如果可以，我还希望自己重新成为一个画画的人。当画笔舞动时，我能听到它正在诉说什么。理想的生活是什么样？也许厦门能给你答案。在这里，拐个弯就能到海边，能让一切烦心事儿都烟消云散。有人和我说过，青春就该旅行，去探索无限可能。为了能更自在地享受这一次漫游，我选择从解锁一个生活小技能开始。对我来说，漫游的意义同样是保持好奇，在邻里之间去探索真正有特色的 local 体验。在厦门，我想生活最地道的滋味就藏在海鲜市场里。这里的一来一往之间传递的不仅仅是食物，还有邻里之间最高的生活哲学。如果你和我一样热爱美食，你一定也会享受厨房里的这些间奏 solo 吧。对饮食男女来说，一日三餐就是生活，就像吃了嘛，和我爱你具有同等重要的意义。理想的生活是什么样？我想应该就是有美食，有美景，还有一个你。时间一直往前走，而记忆却会停下来。我习惯用胶片定格旅行轨迹，漫步在林间，你会发现这里的砖瓦、船只、人群，一切都有故事。理想的生活是什么样？这些林间声音正在用它的方式告诉你，你需要做的就是仔细聆听。我是肖战，我想和你一起在林间之音的漫游中去探索理想生活的秘密。我们先去了，然后厦门的巴士，然后去了那边的一个百货，然后里面有很多厦门记忆的一些老物件。当我看到，厦门的很老的有历史的建筑物跟新的高楼大厦穿插在一起的时候，那种感觉其实很激动。你看见了历史的沉淀，然后跟我们人类文明的一个发展的一个结合，所以我觉得在那里收音的时候，聆听的那种感觉其实是最好的。